所以凯西还有什么事让你生气吗？生气哦，我想到了，因为我跟他是牌咖嘛，打麻将，然后我之前就是我在演艺圈就蛮多人会约我打麻将，因为我就是很爱打，就是大家都知道。但有一阵子突然就一直没有人会约我打牌，我就觉得很奇怪。你牌运太好啦。对，但是我跟你讲，是不是超会胡？你说我牌运好，是不是小优跟你们讲的？好像是，因为。因为那阵子大家都突然跑来说，哎，凯，我要约麻将，然后比如说，哎，你们今天要打，他说我不想跟你打，因为小优说你都赢很多钱。哦，小优是到处会这样讲，我就说不是，哈，我知道，因为小优很常都打完牌，隔天如果有录影遇到，他就说我真的输好多钱，凯西好旺哦，所以我们就一直觉得，被洗脑，对对对，他跟整个演艺圈人讲，哎，没有人跟我打麻将，但是我要讲的就是那一天，我跟他你们太会发来宾，那天就是康茵茵、詹子晴、我跟小优，我们四个人在。 在一起人家打牌，然后他前面就一直输钱，他就一直murmur说，哦哟，都给你们打就好了，哦哟，你们一直胡着你们，然后就一直骂，一直骂哦，就他打到一半，他就牙齿掉了，牙齿掉了，你说是什么？什么？牙齿吗？对，牙齿掉了，牙齿掉了，深圳牙齿掉了，因为我那时候在做牙齿，然后有一颗临时假牙，然后因为太气，他们打到那可能有点内出血，然后就哦，然后牙齿就掉了，就输了，哎，他牙齿在喷射在。 你不只是人品差，你牌品也很差哎。打出的喷牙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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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不只是人品差，你牌品也很差哎。打出的喷牙齿